云林的拿来乡公所结合着当地花海甲陆武上的美景，来举办着骑铁马走访活动，邀请着民众来拿来欣赏着自然的景观，采买当地优质的农特产品。 规片的朴素嘅花海含陆武上、罗汉上的风景，互全部来参加活动的民众心情放甲真轻松。虽然铁马爱骑4公里远，不过沿路的景色，互大家印象真深。有看到那个花海，然后还有看到一些乡村的风貌，我觉得还蛮不错的。而且我觉得在自己的家乡有这样的活动，我觉得蛮好的。 拿来乡就伫咧落水溪，落要去云林的水源头，啊，为着宣导保护河川的观念，同时嘛要互愈侪人来到拿来佚佗。公所嘛特别推出这摆骑铁马活动。我们林内乡就是运用在地的特色，将我们的罗汉松、落羽松把它结合，然后我们用了大量的波斯菊的种子，造成一片的花海。 拿来乡公所当年举办的活动，嘛受到水利署第4河川局的肯定，邀请民众把握机会来拿来佚佗。第二是除了会当欣赏真水的自然景致，暗时也买当看到罗汉上的夜景。 今天非常谢谢我们林内乡张乡长办理了今天的一个松林奇遇记的活动哦。即马当时拿来向陆武上含花海上水的时阵，欢迎民众有闲会当来遮行行唠唠咧。